好，大家好，那个我从花莲来哈，请问一下各位有写过程式任何程式的举手？好，请放下，这边比较少哈，那北区场次比较多，所以北区我那个实作的部分讲10分钟就结束了，剩下就是后面哪类哦。这一期我们等一下比较多实作部分哈，各位不用担心哈，Michael Bit 非常非常的简单。等一下，我们顺一下流程，10分钟你就大概知道怎么处理了。然后后续呢，其实就是你要自己去精进的部分。好，那我们会把它做个简单大概的介绍。然后因为各位都是数位机会中心的志工啊，还是国际志工？数位机会中心志工，数位机会中心举手，不是国际志工举手。那你们到底是什么身份？主要是他们那个数位机会中心是，他们是去那个数位机会中心那边服务啊，但是他们是属于学校里面的。学校大学的志工，对对资讯志工对，对对。OK，好。因为我一开始接到案子的时候，我以为是那个资讯局哈，所以我那个档案名称上面写资讯局。那各位不要在意哈，那不是重点。好，那个等一下不用做笔记哈。各位就专心听，然后专心听，然后操作就好了。那所有的笔记我都帮你做好了哈。那所以呢，我先讲一下这个是我的联络方式。那我的那个 LINE 的 ID 就是我的手机的号码。所以如果有一些问题要私讯的话，那我比较容易在脸书上面找得到哈。那所以各位。我们先做一下这个售后服务的广告哈，就是，各位如果有脸书的话，我知道年轻人好像都不是用脸书哈，都用那个什么 Instagram 是。好，但是呢，各位这个地方哈，有几个网站要跟各位说明一下。好，这几个网站哈，如果未来你要走志工、走那个资讯教育、走老师这条路哈，这几个网站，请你拜托加一下哈。这是今天各位最大的收获，各位今天最大收获绝对不是 Michael Bit。好，首先我先讲一下哈，这是脸书上面把我名字找到我了哈。那所以因为我经常在外面跑，所以你打我办公室电话不一定找得到我。打手机通常我在上课，大概也不太接手机。所以有问题，任何事情你就留讯息给我，我都会回哈。好，那首先先来介绍这一个社群。那 SCA 社群呢？如果你未来要走创客路或者走写程式的路，这个 SCA 创客社，这个是创客老师的社群。那他从国小老师到大学教授，到业界的都在里面。所以那个最顶尖、最厉害的人，所谓的神人都在里面。所以我们在里面不管你是什么身份，其实我们都接受。如果有些任何的问题那你可以在里面提出来，或者需要什么样的资源或者你们去做什么志工服务，可能突然人手不够或设备不够，你只要在里面喊一下，很多人会自动跑去帮忙那所以各位如果未来要走得长走得远的话，这个社群是必备的请各位就加一下然后另外一个是这一个教育扑浪客这个社群。那如果你要走学校系统，你未来如果要去到学校，不管是上资讯课还是科技课之类的，那只要是跟学校有关系的，这一个是全国应该说全世界，神人老师最多的社群，这是全台湾公认就是最顶级的最厉害的老师都集中在这边了。那它也有各领域的不是只有科技包括国语、数学什么都有。那所以呢，如果你未来要走这条路的，也请加一下这个有神人帮你推一把胜过你自己在那边慢慢爬网页、爬很久好，那这是我个人的自己的社群。那我的专攻就是资讯教育资讯教育。那最近几年比较玩创客玩的比较多了好，那所以各位就是在这几个社群，去寻找资源。那
那几个社群也是我们做售后服务的地方，哦，所以来听我们的课哈，其实这两个小时没有很重要，哦，但是呢，你认识社群进去之后呢，哦，你未来的发展就比较无可限量，哦，那这是我个人的网站，哦，个人的网站，那里面放的比较多有关创客的东西，哦，创客的东西，那我贴的文章大部分是放 Arduino 之类的文章，哦，那各位如果想未来想走这条路，哦，其实各位不用花精神去找很多网站，所有全国全世界最各位初阶，哦，初阶学习创客程式语言需要的网站都在这边，尤其你的对象如果是国中小，全部都在这里的，哦，这边包括有 3D 列印的，有雷射切割的，有设计的，有 Arduino 的，有 MicroBit 的，哦，全部都在这边，从这里找就好了，我都帮你收集好了。好，那所以呢，这个网站就非常欢迎各位来了。那我的讲义在哪里？各位请到待会请你找一下我的网站，制造者时代，你打邱文胜三个字就找到我，邱文胜。好，那你找到我的网站之后，我们今天的研习的内容在这里，研习分享，右上角有一个研习分享，点进来之后在资讯素养里面，啊，这边很多项目，哦，在资讯素养里面你把它点进去，啊，这里有一个上个礼拜，哦，就是国际志工 MicroBit 的基础课程训练，这里请你把它下载回去，啊，那我们今天的讲义就都在里面，哦，都在里面，好，就麻烦各位先下载一下，哦，好，所以我的习惯是这样子的，哦，因为我们已经 N 年不太写简报了，哦，所以你待会看到我那个简报，这个简报其实我很久没有改了，啊，只是为了你们我再加了几张简报而已，这是102年就做的简报。好，那所以其实我也不太用简报了，我上课都是用心智图，所以各位只要知道关键字就好了，你刚刚等一下上课中听到什么关键字，做笔记很简单，记关键字就好，因为现在有谷歌大神嘛，所以那个什么东西忘记，上课讲到哪些东西忘记，你回去谷歌查一下就知道，哦，就知道那个东西是什么，怎么用，怎么教，怎么学，哦，那所以一般来讲，欸，我们在上电脑课，哦，尤其各位未来去 DOC 或去哪里当志工，去学校当志工，最重要的其实是什么？其实你要教会他两件事情，第一个，各位 ，Google， 我去上任何电脑课，只要这一群学生是新的，我一定会先讲 Google 要怎么搜寻。好，你要学什么东西？你今天要学 MicroBit， 那你不会嘛？你就打 MicroBit 空一格教学，就搞定了。你也不用大老远来这边听我上课，啊，外面网站一堆，你要文字的有文字的，要书面的有书面的，要影音的有影音的，好。还要看照片，到底什么是 MicroBit 也有照片的，啊，所以这个东西最重要，啊，请各位未来的老师上课，啊，这个一定要把学生教会。那第二个是什么？第二个就是翻译嘛，因为很多新的东西，然后通常会在很多国外的网站，啊，或者那个英文单字，那你就直接到 Google 翻译，直接或者是 Google 可能浏览器它有整页翻译，啊，所以你就把那个整页翻译把它点过来，整页就变中文了，哦，啊，再来就是如果你未来想要精进的话，社群一定不能少，哦，因为 Google 是你被动 的知识取得的方式，那所以你必须要知道某些关键字或者某些东西，你才有办法去 Google 去搜寻，啊，可是如果你在什么都不知道的情况或者 Google 找不到的情况怎么办？你就要到社群去问，哦，社群就可以主动你提供很多的方向。然后这一个也是，这个叫 Flipboard 哈，这个东西是一个资讯订阅的，就是订报纸的啦，哈，订电子报的。那未来，比如说你很想成为 MicroBit 的专家，那你一定不可能每天都去 Google 有什么新的东西，对不对？啊，所以你只要去像这一种专门订阅新闻的网站，你只要找到 MicroBit 的关键字，你把它订阅之后。以后网络上发生的，只要跟 MicroBit 有关系的最新的资讯，都会自动送到你的 App 里面。这个手机有，手机有 App，
那所以呢，你就可以知道最新的东西、最新的发展等等。好，所以大概这几个东西，这是自学哈，自学能力里面最重要的啊，最重要的。好，所以如果各位要长期经营一个社群，或者长期经营一个学校里面的这个资讯教育，那这些就是最重要的。那但是如果你今天只是一节课或者一天的主题式的，像 DOC 很多课都是一天六个小时或三个小时就要教完的，那你就要设计成主题式的，你就不要从头教哦。我跟你讲这个数位输出的功能怎么用，然后它能做什么，就从头教就来不及了。你就要想一个产，想一个东西出来，在三节课或在你的课程时间有效的时间里面，把这个东西直接做出来，有成品有东西，然后在过程中去教那个简单的概念就好了。这样各位知道那个课程的设计的部分。好，那回到我们的主题，我们今天其实主要来跟各位讲 MicroBit。 好，那 MicroBit 到底是什么？好，各位可以发现我这边放了很多的硬体，对不对？现在这个年代硬体很多，软体也很多，各位为什么要学 MicroBit？ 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你为什么不学那个联发科7697？那是我们台湾的公司啊，联发科是台湾的嘛，哈，啊，其他都是国外的啊， Arduino 是意大利的啊，好啊，那个 MicroBit 是 BCC 英国的啊，啊，其他那些什么乱七八糟 Arduino 那是对岸的啊。对不对？我为什么要选 MicroBit？ 为什么要选 Arduino？ 也没有一定，各位没有一定哦。最近你如果有常上脸书，有关心这一类资讯的时候，有的人会大力鼓吹说啊，这个 MicroBit 用来学程式语言、学都运算思维最好了，没有其他东西比它好。各位，你要自己想一想，好，不要太相信人家说的话。所有的硬体、所有的软体的选择，都只是当下那个时代、那个时间点，或者是在你那个场域、在你那个地方，哦，或者是根据你的专业所能取得的最佳的东西。今天，如果你本身就会 Switch 的话，你直接用 Arduino 会比较顺一点。不用另外再学。可是如果你 Switch 都不会，你直接要从一个新的东西开始，然后你又害怕 Arduino 的硬体，啊，你觉得那个电子的东西很可怕，接上去好像接错就会爆炸的话，那就怎么办？那就选类似这种 MicroBit 的，或者是花多一点点钱买类似像乐高那种，或者 Arduino 也有防呆插座的那一种，啊，所以适用你的任何的情境，有任何适用的解法，没有说一定要用什么来学，哦，这个各位要有这个观念。哦，那因为 MicroBit 最近比较新，啊，从前年前几年英国就开始在推，每个小朋友就一人一片，哦，五岁的小朋友每个人就一人一片，哦哦，从国小就开始学，哦，那我们国内呢是从今年的八月份才开始大爆发。好，那为什么八月份会大爆发？因为就是某人在网络上丢了一则讯息，哦，啊，那个人呢又刚好是社群里面重要的人士，所以他讲的话大概有很重要的分量，所以像这样的人哈，使用者经验一丢出去的话，欸，大家就会想要去试试看。好，那所以呢就会开始很，从八月份开始，然后到现在网络上非常多人在讨论 MicroBit，尤其是国中小，哦，的学习部分。那它的硬体呢，它的配合的硬体也是这一两个月开始有厂商在做，哦，不然的话呢，你目前玩 MicroBit 你要买扩充的，它跟 Arduino 一样，它可以扩充硬体出去，哦，你要加感测器，你要加控制马达的元件等等，它是可以的，但是在这个月之前很不好买，买不到适合的，或者你要到对岸去掏，也掏不到适合的，也比较贵。那从这个月开始，哦，这边有一家厂商，他也是
有听到我们社群的需求，啊，所以因为上个礼拜上完那一场之后，就有同学在问说要去哪里买，啊，因为基本上你没有东西，你回家可能也不好练习，啊，可是等一下我们会讲到 MicroBit 没有硬体也可以玩，啊，因为网页就可以模拟，啊，所以如果你但是如果你还是要买的话，这一家叫以前我们是在益星科技，益星科技是直接代理 MicroBit。那一片大概650左右，然后后来那个凯斯电子，国内蛮大的电子公司，哦，然后它有另外一家叫拜 IC 或者 KS Robot， 如果你有在买这一类零件的话，这两家公司其实都是同一家，你找那个 Grace 跟他买就好了。那他们公司最近也开发了很多外接的套件，哦，比如说扩充板能够接出去感测器的，哦，那目前台湾也只有那一家。那还有另外一家比较贵的，在宜兰的那个廖先生的那一家，这两家有在卖扩充套件，好，那所以它的硬体的部分、扩充的部分其实还没有很多，哦，还没有很多。那凯斯电子是大概跟社群里面配合的最好的，哦，好，那回到 MicroBit 这个东西，它有多简单？等一下我们十分钟体验一下，你就知道有多简单。以前我们玩 Arduino 要安装一些软体，对不对？啊，安装 Scratch， 安装那个 Transformer， 安装 Arduino IDE 等等，哦，那可是 MicroBit 不用，只要上它的官方网站就可以开始用。就算你没有硬体，网站上可以直接模拟。哦，啊，如果你有了硬体，你可以把程式写进那个板子上面，啊，拔掉之后直接送电源。啊，比如说你的行动电源插上去，它还可以执行，啊，所以这个是它的强项，啊，这是它的强项。那所以呢，它可以，它就是这样的一个东西，啊，对老师，备课来讲很简单，那学生又可以经由这个写程式的过程中去学习到相关的知识。好，那所以我们就直接来好了，哈，来各位请到，各位到我的网站了吗？啊，请各位先到我的网站一下，哦，好，如果你刚刚有下载教材的话，这个网站不要关，哦，因为在下面这个地方直接有 MicroBit 的。好，各位往下找，哦，我已经不晓得放到哪里，东西太多，哦，我这边直接有放 MicroBit 的官方网站，哦，所以那，啊，这边还有一个论坛，好，论坛，所以你要讨论一些事情的话可以在上面讨论。好，那这边有一个 MicroBit 原厂的网站，那或者你直接打 MicroBit， 好，你直接在Google 搜寻打 MicroBit， 好，就可以找到它的官方网站，请各位进来这里，我们要操作了，哦，请各位跟着做，好，MicroBit 的网站呢，各位不用担心，它有中文，啊，我们那个国中小老师最怕英文这个事情，尤其是科技老师，哦，看到英文有时候会不知所措，哦，然后刚好又，所以我们进来这种网站，第一个都要找那个中文在哪里，啊，各位在右上角这个 English， 对不对？啊，把它箭头点一下，切换成中文。好，啊，即使它画面可能看起来是简体字，那至少我们看得懂，对不对？啊，不用担心，等一下进去那个写程式的画面，哦，它还可以切换成台湾的繁体字，哦，好，所以各位进来这边，哦，进来这边，如果你有空的话慢慢去看，哦，这个 ideas 里面有很多的教案，哦，两三百个教案，所以你不用再去另外找什么资源了，直接 去里面看教学就可以，哦，所以回家要自习要练功就可以从这边进去。好，那我们从哪里进来呢？让我们开始编程吧，点进来。好，他就会开始介绍，这个就是 MicroBit 的写程式的界面。好，那你可以看到，他除了用这种积木式的语言之外，他也可以用 Python 文字式的。所以如果你是比较进阶的使用者，你甚至要可以用 Python 去写它，去写它。好，那我们都不是进阶的使用者嘛，各位，我也不会 Python。你不要叫我教你那个文字式的，好，所以我们都是因为我们
我的工作就只有负责骗国中小而已哈，所以我们就是用这种积木式的。好，那请各位就点那个，让我们开始编程吧。好 ，Let's code。好，就直接进来他的写程式的网页。好，直接进来写程式的网页哈。好。啊，所以呢，它需要网路哦，它需要网路哈、哦。好，各位，我先介绍一下软体的界面，等一下再跟各位讲它硬体的能耐哈、哦。好，左边可以看到一个大大的黑黑的板子，啊、哦，这个板子呢就是 MicroBit 的模拟器，啊，模拟器。所以待会你在右边写完的程式。左边就可以及时的显示，可以及时的模拟，好，那右边当然就是写程式的空间了哈。好，那现在呢，那个积木都还是英文跟简体字，对不对？啊，各位齿轮，好，齿轮点一下，这边有个语言，啊，语言，啊，语言点一下，好，这边有台湾，真好，啊，台湾虽然那么小，国际还是很重视的哈。因为我们是科技大国，好，那当你点了台湾之后呢，哎，所有的界面变成中文了，包括程式积木也变中文了，啊，所以国中国小完全不用紧张，完全可以直接进入、哦、好，那我先切回到那个硬体的部分，啊，这个简报各位有空慢慢看、哦、已经很久没更新了。那我是要找它的硬体的介绍。好，来各位，这一片小小的板子啊，小小的板子，它有很多的功能哈，包括它是用 micro USB 的线来跟电脑连接。那 micro USB 的线呢？啊，上个礼拜有同学问。因为我忘记讲，那个线就是你的安卓手机的手机线，所以如果你买来的片子通常是不会附线的，那你就拿你的手机线去接就可以了，在上面这个地方。然后这里呢有一个5×5的 LED 矩阵，好，所以这个是 LED， 然后这边有两颗按钮，然后这边呢是一些数位输出入的接点，就是当我们要做扩充的时候就会用到这些接点。那其实如果你只是纯粹为了学运算思维写程式的话，你不懂硬体的其实也可以不用用到、哦、所以不用紧张、哦、好，再来呢，它这边啊、哦、这边这个是 reset 按钮、哦、这个是外加电源，所以它可以用那个电池直接加上去，那也可以从这个 micro USB 这边直接插你的行动电源、哦、所以这两个地方可以加电源。然后它这边有一个 2.4G 的天线，所以它有无线电广播的功能，也就是说在60公尺没有障碍的范围里面它可以互相通讯。好，这个比它就要强，对不对？ 好，那所以这个地方是特点，我们大家应该也会操作到了哈。好，然后还有这些、哦、什么、欸、指南针、指北针啊、哦、磁力罗盘啊、哦，还有加速度感测器啊，这些东西都在上面，所以换句话说，它的感测器比较趋近像手机类型的感测器。那 Arduino 的感测器比较是一般那种开关啦、啊、电灯什么那一类型的感测器哈。好，然后所以这是它的大概的内容，它板子上就有这样的功能哈。好，所以你就如果只是要使用这些功能的话，你就不用再外加零件，就不用再外加零件哈。好，那接下来我们就直接进到操作哦。好，来各位，这是我们刚刚那个网页哈，操作的页面，有没有人找得到？应该有找到哈。好，各位，它这有两个很重要的积木，一个是在开始时跟一个重复无限次，啊，这两个是蛮重要的积木哈。在开始时是。就是一开始送电之后，它只要执行一次的，我们就把它丢在里面。那执行完这个在开始时这个积木里面所有的东西之后，它就会跑到那个重复回圈去一直做里面的事，好，一直做里面的事。所以当你在写程式的时候，你要考虑一下你哪些东西是要
放哪里，哪些要放哪里。所以通常那个初始设定是要放在开始的时候，好，然后那个你的程式真正的运作是在重复回圈里面运作。好，我们来写一个简单 的控制程式。来，各位在基本这边，请你点一下哈，然后他会发现有很多那个操纵 LED 的显示器的积木哈，请各位拿一下，我们直接用这一个好了哈。它这个有内建很多图形，来点一下这个显示图示，好，点一下之后它就会跑到你的操作区，好，这个就是程式写作区。好，然后呢你可以这里有个小箭头，直接点一下，好，比如说选个心形，然后呢一开始把它丢在一开始的地方，那它就会从灰色变成那个蓝色，灰色表示它不会运作的，好，就是可能有状况或者是没有塞进那个回圈里面的，它不会运作的。那个真正有彩色的就是会运作的哈。好，所以这个板子一开机的时候，它就会显示星形，对不对？好，那再来，我是直接复制，好，直接复制一下，复制两个好了。好，复制两个放到重复回圈，然后我们换一下图片。好，我们就一个哭脸，跟一个改成困惑。好，哭脸跟困惑，好，所以这样程式就写好了。你只要把相对应你要执行的动作塞进它的积木叠在一起就可以。好，这样，所以各位写程式不是很难的事哈。以前在我们年轻那个时代，听到写程式，那一定是大专院校以后啊，要学那个英文，都是英文的，然后什么 C 啊、Pascal 啊、Assembly 啊。那种都是文字关键字，还要注意它的语法怎么写，那个才叫写程式嘛。可是时代的演进到这个现在这个时代，你看那个 Scratch， 你看这个根本就像积木嘛，所以你完全没有学过的也可以马上上手。好，好，当你叠上去之后，各位有没有看到左边模拟器？左边模拟器是不是已经在跑了？对不对？它已经按照你的指令在跑了哦。那因为这个是网页哦，所以手机平板可不可以用？也可以用哎，所以就没有一定要电脑，啊，也没有一定要是 Windows， 对不对？因为它是网页嘛，所以你那个苹果可不可以用？可以呀，啊，哦，啊，你是 Linux， 你是 Ubuntu 可不可以用？也可以啊，手机平板一样可以用，哦，所以它就是跨平台，哦，跨机器，跨系统，哦，所以就不会有那些一定要什么系统的问题，就可以学程式哈，哦。好，那么所以你会当你程式写好之后呢，你就会看到左边在运作，哦，左边在运作。那如果你要重新运作呢，这里有个停止键，停止键你就把它按停止，然后重新来就按一下 play， 哦，启动模拟器。所以一开始它会显示星形嘛，然后才会跳去那个显示重复这两个，对不对？好，到这边有没有问题？都会了嘛，所以你看各位这简不简单？很简单，对不对？好，那再来哦。如果你是一个进阶的使用者，哦，或者他已经学积木程式学一段时间了，我想要跳到文字型，因为未来就业还是得，可能还是得文字型的哈，哦。那怎么办？各位有没有看到上面有没有两个按钮？一个是积木，一个叫 JavaScript。有吗？哈，来，请你点一下 JavaScript， 它马上帮你把积木换成文字型，所以你就可以直接借着这两个切换的动作去学转换到文字的界面，或者你直接在这边写一写，也可以直接执行，也可以再翻回积木，好，看你写的对不对。好，所以这是一个进可攻退可守的一个很棒的学习的环境。好，那我们切回来积木了，因为这个英文的我也看不懂。 好，所以各位不用担心，不是说程式一定要写到多厉害才能当讲师，只要会唬烂就好了。 好，开玩笑。好，所以呢你就可以发现，原来程式这样写就可以了。好，那么接下来我们要做一件很重要的事，因为现在到目前为止，我们都是用模拟器，对不对？好，麻烦每一组派一位来领一下板子。
好，就每个同学一个板子。好，请把你的板子领回去，然后打开哈。啊，请好好的爱惜它，不要等一下把它带回家哈。这个是我上课的给息，等一下要还我的。好，所以你拿回去之后呢，请你把它打开，把那个线跟板子拿出来。好，那你把它打开之后呢，我跟各位提醒一下哈，唯一要注意的是什么？像这种 Microbit 或者 Arduino 或者是什么 Raspberry Pi 啊，像这种开源的硬体，在上课的时候唯一要注意的就是，因为它都没有穿衣服，就是它是裸板，裸板就是没有穿衣服、没有外包装的板子叫裸板，所以它的金属接点通通是裸露在外面的。那所以当你在这个上课的时候，尤其是那个小朋友的时候。如果他的桌上有会导电的东西，比如说那桌子是铁桌子，你就尽量不要把它直接放在上面，你就要垫一个不会导电的东西，这样各位了解吗？那也不要说他桌上有一堆那个什么电线啊，什么会导电的东西，你就直接放上去，或者把那些零件什么丢在上面，因为它的金属接点都是裸露的，所以如果万一它的那个电源跟接地直接两个直接碰到，就会短路，板子就会坏掉。唯一会坏掉的状况大概就是这样子而已。好，那所以你就是特别注意这一点就好。好，来各位就把它插上去电脑里面。好，直接插上去哦。然后你可以把你的那个资料夹打开，你的电脑的本机资料夹打开。好，上面不是会看到很多磁碟机吗？对不对？好，这个就是它跟 Arduino 最大的不同。好，当你把它插上那个 USB 的，你把它插上 USB 的插槽之后，你就会发现，杰克，这真是太神奇了。它会找到一个随身碟。那个为苹果的也可以，它会找到一个随身碟出来的，对吧？好，它会找到一个叫 Microbit 的随身碟，没错，它的用法就跟随身碟一样，所以我们只要把程式 copy 贴上就好了，就完成写入的动作。各位以前有玩过 Arduino 的举手，好，请放下。我们以前要玩 Arduino 的时候，你要把程式写入到板子上面，要透过 Arduino IDE， 就是透过另外一个烧入的程式，然后把你程式叫进来，再上传到你的板子上。这个不用，这完全就跟随身碟一样，傻瓜用法。所以怎么做呢？我们程式在哪里？我们刚刚程式还放在网，还在官网上面哦。这个程式现在还在官方网站上，怎么抓回来？各位这边就有个下载。所有玩电脑的人，第一个要学的字就是下载，对不对？男生都很清楚。你要玩什么游戏哈？网页上什么字都不认识没关系，那个 download 那个英文字要会，要看得懂。所以直接按下载，各位，直接把你的程式下载，然后呢，它就会存到你的下载资料夹哈。所以你把你的下载资料夹打开，这是预设的资料夹哈。那如果你刚刚没有取名字哈，你这边现在没有取任何名字，无标题嘛，对不对？好，你没有取任何名字，那它下来就会叫做 Microbit 无标题点 hex， 这个就是它的程式。你只要把这个程式呢，各位复制，然后找到你刚刚的 Microbit 的随身碟，按右键贴上。贴上，然后等它写完，就完成程式写入的动作。好，这样就完成了。完成之后呢，各位，你只要你的你可以拿行动电源来试试看。把你的 Microbit 直接接上有电的 USB 的插槽它就可以直接运作哦。所以不用电脑也可以哦。来，各位可以试试看，这样是不是很神奇？跟以前 Arduino 的感觉完全不一样，对不对？所以你看，就借着 USB 写入的动作，就完成烧入的动作，这样够直觉了吧？
好，各位，刚刚你从网页上知道怎么操作写程式，然后呢，再借由这个下载把它传到你的长得像随身碟的 MicroBit 里面，这整个流程都会了吧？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对不对？恭喜各位，我 MicroBit 已经上完了，差不多最重要的流程就是这样。那所以如果你没有钱，你没有500块去买那片板子，没有关系，你就用模拟器嘛，啊，你就直接用模拟器。那如果你有钱，500块少看两场电影，你去买一块板子的话，你就有那块板子可以用。那可以离线有什么好处？它不用电脑嘛，就是写上去之后它就可以离线啊，你只要有电插上去，它就会运作，有什么好处？就不用带着电脑走了嘛。我今天要 run 一个东西，我就不用扛着一台电脑啊，对不对？所以你的东西可以变成穿戴装置，你的东西可以摆在任何只要有 3.3 伏特电源的地方，或者是有随身碟、随身电源的地方就可以使用，就可以使用。那这种东西都蛮省电的啦，所以你那个500毫安培 的那个行动电源搞不好可以亮3天，你回去试一下，一定可以亮很久。好，所以这是整个操作 MicroBit 的流程，大概就是这样。那接下来要干嘛？接下来当然就是熟悉一下这些指令啊，然后体验一下里面的感测器怎么用啊，对不对？就这样子而已啊，没有什么太深奥的学问，各位。好，所以这个时代写程式还有发明一个东西很简单，真的很简单。好，来各位，那我们就稍稍来练习一下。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做输入。玩 MicroBit 的最可贵的地方就是它有内建感测器。内建感测器从哪里可以用得到？就是从输入的地方。感测器都叫做输入。因为它是从外面收集外界的资料，然后把资料呢丢进你的电脑，所以对你的电脑，对那一片 MicroBit 来讲，它是输入资料进来，所以这个都叫输入。玩 Arduino 的概念都是一样的概念，这些硬体都是共通的，所以你只要会一套，你只要挑一套来熟悉，其他的就是触类旁通。概念都一样。好，那各位看一下这个输入，这里有当什么键被按下，所以这个是按钮的，对不对？好，你点一下那个三角形 A B 跟 A 加 B， 所以 A 键就是左边这一颗啦，右边这一颗叫 B， 两个一起按就是 A 加 B 啊，这样了解吗？好，那么我们就来试一下好了哈。好，一开始我们一样就是亮新型的灯嘛哈。然后如果呢，当我按下 A 的时候，那我就这个叫做苦笑是不是？忘记了，不然叫打勾好了。各位自己选一个哈。好，那我再来一个，当我按下 B 的时候，好，那我就显示另外一个图案，比如说正方形。好，各位看到哈，现在是灰色，对不对？灰色表示它没有作用，没有作用表示你程式可能有冲突，好，对不对？或者是程式还没弄好。那你看两个 A 嘛，两个 A， 所以有一个是没作用，这样了解哈。好，所以你把它塞进去之后，它还是灰色，因为它两个都是 A， 所以我们把其中一个改成 B， 好，它就变成正常的颜色了哈。好，那这个可以不用塞进重复执行，不用，因为它是按钮触发，就是另外的输入来触发的。好，这样程式就写好了。所以我现在呢，一开始我就会亮那个星形，所以你们看，它现在一开始亮星形的。那我如果去按这个 A， 好，我就直接点这个哦。你在画面的模拟器上面直接点这个 A 就可以了，点下去就可以，就是模拟的效果。好啊，你也可以把它下载，然后直接写你的板子，然后去按你的板子，这样知道哈。好，你看 A 它就是打勾啊，那我按 B 呢？好，我就点一下 B， 它就变成正方形，对不对？这个就是感测器的输入。那当然，感测器的输入各种类型都有，所以我们再看一下第二个积木。好，当摇动这个，你把它拿出来，哇，这个就多了。好，这个就多了哈。
好，来各位，这个就是它里面内建的陀螺仪啊、哦、那个什么一堆感测器来，这个就蛮重要的哦。这个 Arduino、哦、你要加这个比较，要另外买感测器的啊，这就是内建。好，摇动很容易了解了哈、哦，它里面有个加速度感测器，所以你这样摇的时候，它就知道你在摇它。好，那 logo 比较高 ，logo 比较低 ，logo 就是。这个符号就是 logo， 所以你的 logo 比较高或者是 logo 比较低，它会知道，哦，它可以分辨。然后荧幕朝上，就是那一面有那个图案，有 logo 那个图案朝上，或是反过来朝下，它也可以分辨。好，然后向左起，就是往左边或者往右边，它也可以分辨。啊，自由掉落，所以当你从上面手放开掉下去。它可以侦测到它现在是自由掉落的状况，然后呢，3G、6G、8G 是加速度，啊，就是你那个突然这样哈，突然用力，速度增加，那个叫加速度，它可以侦测到你加速度的大小。好，这个就是它里面内建的感测器。好，那我们现在就来出个考题。好，各位，那个我们在学校教学都是这样哈，因为现在强调素养导向哈，强调要解决能力嘛哈。所以通常我们会示范几个基础的功能、基础的使用方法之后，我就会出几个题目，让学生利用那个基础功能，然后做出我指定题目的内容。这样子两三次练习之后，他就很熟悉那个基本功能。所以你们不是每次上课都要全部自己教，知道吗？如果你每次全部都自己教，那就是填鸭式教育，填出来以后。你没有在旁边做给他看，他就不会，啊，所以以后要就是基本功能示范完之后，给他练习完之后，就换你出题让他做。好，各位来，我们来出一个题目，请各位，假设你现在要发展一个这个戴在，贴在那个帽子后面，哈，贴在帽，把这个麦克风要贴在帽子后面。然后你去外面骑脚踏车的时候，如果你要右转的时候，你头就往右边偏，啊，那个 Michael Peter 那个5×5的 LED 就要显示向右转，这样各位了解我意思吗？那当然往左边偏就怎样，就显示向左转，这样了解吗？来给各位5分钟够吗？开始。啊，这里面可能就会开始用到那个逻辑的判断哦。啊，所以，Michael Peter 这个东西哈、哦，学过写程式的人未必比较吃香哈、哦。为什么？因为写过程式的人通常都比较死脑筋，他都会遵循写程式的逻辑。那可是 Michael Peter 这种东西，其实有时候需要的是幻想。需要的是你的想象力，不是那个写程式的逻辑。好，写程式的那个能够达到同一个功能的方式很多种，很多种，但是，它没有标准答案就对了哈。只要你写出来的是适合你要的功能就好了。有没有人写好了？啊，这时候哈，应该有人会这样写。啊，所以各种写法都有可能了哈。好，它没有那个向左向右的嘛，那你可以自己画。那自己画用哪一个哈？用这一个，这个是自己画。好，它不要的积木，不要的积木直接往这个中间这里丢，哦，不要积木，直接往中间这里丢，哦，它就会不见，哦，然后这个自己点，哦，你想要图长什么样子就自己把它点上去，哦，一定有人先这样写，因为我们刚刚只有教一点点，对不对？所以有人就会想说啊，那不简单，向左倾嘛，哈，
就显示这个左啊，像右倾就显示右啊，对啊，原理是没错啊，哈。小朋友写出来就要鼓励他，很好。然后接下来怎么办？就结束了吗？不是啊，你要开始布陷阱啊。那因为这个感测器很灵敏，对不对？你头不可能永远都一直正正的在那边，你可能骑车的时候会稍微晃动啊。那你稍微一晃动，它就显示右转，那后面车子就会会错意，对不对？就把你撞上去了，那怎么办？就要做修正嘛，对不对？所以啊，你就要跟他，就是要提示他说可以改进的方向。好，那假设这样子可能会太灵敏，好，啊，你的头又不可能一直，你又不是那个以前的贵妃，好，走路哈，上面还要垫个东西练习这样，啊，走路都不会晃动，对，不会，不可能嘛，哈，所以你就请他修正一下，他头必须要偏到某个程度，才能够显示向左或向右，如果稍微晃不能显示方向。这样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吗？来，请各位继续修正你的程式。好，所以你必须要进阶，慢慢的让它一步一步的走向悬，不是悬崖，走向成功的道路。好，进阶慢慢来，一步一步。我们国小、国中小，其实，你如果学过很多教育理论，你就知道哈，你不要一次跨太大步，学生会被你吓死，做不出来他就会放弃。所以我们会把很大的那种主题或者很重要的功能，我们会把它切成好几个小块。好，一个大任务看起来很可怕，但是你把它切成很多个小任务，各个急迫就会很简单。好，这各位在教学设计上要注意的事情。好，那所以就开始改进了，对不对？有没有人已经做好？做好的你可以烧进板子里面，真的拿起来试一下，因为有时候做好的你自己感觉良好嘛，但是拿到板子上面真正在试的时候，你就会发现那个灵敏度或者是运作的状况可能会想要修正。好，那因为在场比较多，大部分是没写过程式的。好，我们再来提示一下，就我刚刚所讲的，不要它太灵敏，所以你不能稍微偏，像这个程式的写法是稍微偏它就会显示。那可是我们在真实的运动当中头是会稍微晃动的，所以我希望就是改成说，你要晃动你的头，如果要转弯的时候你要超过45度，你要撇超过45度，它才会显示向右转或向左转。那所以我们就要改成用抓角度的方式来写。所以换句话说，各位，这个是零度嘛，这边是90度，这边是45度，所以这边是几度？135嘛，大约嘛，所以你就要抓，如果它的角度在45度到135度的范围里面，就是我头如果是这样子，或者是这样子，有没有这样？应该没有了。好，你就大概抓个范围，比如45到90度，那我才让它显示向右边转。那左边呢？这边几度？270，再加45几度？315，对不对？好，270到315。那我就显示左转，这样各位了解吗？所以我就要把这种简单的写法就要改成判断角度的写法。好，那判断角度的写法在哪里？我的感测器就不会是向左倾向右倾，对不对？这时候你就要去找感测器哦。好，各位有没有看到一个方位感应值，然后有个度，有没有看到？有看到吗？好，所以就是这一个，这个是罗盘，所以你就要改成用这个来写。好，那用这个来写的时候，要求啊，这个不是长相像跟这个不一样，那我要怎么放？
我好像这样子放不进去哈、哦，放不进去。那所以怎么办？你要找可以放的积木。好，所以你找一下那个逻辑。好，有没有看到这边有这种类型的？还有这边有这种可以接这种长相的积木，有没有？好，所以它的积木都是有设计过的哈、哦。如果形状那个接口不一样，你是接不上去的，哦，接不上去的。好，所以呢，那我写一下右边的哈、哦。啊，所以如果它要侦测它的角度在45度到90度的范围，我就要量往右转嘛，哈。所以我应该是选用这一个哈。如果怎么样，那么怎么样，所以我就把它拉出来。好，可是呢，我要判断的有两件事啊，一个是比45度大，一个是比90度小，所以你有两个条件，两个条件怎么办？这边有个逻辑，对不对？逻辑这里面有个且，什么且什么，所以我们就拉一个什么且什么。然后呢，你要它这个数字，这个方向方位感应值的数字要大于45，要放在这一边，然后小于90要放这边，所以它有一个比较，那比较也是逻辑嘛，对不对？好，然后有大于小于，对不对？啊，就拉大于小于。好，所以我就可以把这个方位感应值丢进来。好，然后它要大于45度，所以我选大于。然后这边呢，这边不要直接打哦，直接打是灰色的，它有数值，所以数学这边有数值哈、哦，所以你还是要把数值丢进来，然后45度。很多人会忘记这个，然后直接在这里打45。如果你是直接打进去哈，它有时候你就怎么试都试不出来，这样了解吗？哈，它每一个格子都要有颜色就对了哈。好，所以你把这个45就丢进去。好，它大于45，而且我再复制一个。哦，复制的时候你直接要在最外层复制，它才会整个一起复制哈。而且要小于90，小于90。好，所以这两个条件要同时成立，所以我把它丢到那个且里面，啊、哦，拉最外面。好，你看这一个就是大于45，而且小于90，对不对？好，然后你就把它换到这个位置来，哈、哦。好，这样就接上去了。那所以这个东西要放在哪里？把这个留下来，这个就要放在你的主程式的执行里面哈。那所以就是要在重复判断那个重复无限次的这个地方，这个就是你主程式要放的地方。那我就把它直接丢进来，对不对？好，所以如果符合这个条件的时候，我就做这下面的事。但这下面是什么事？就要显示向右转。哎，这样子右边就完成了。第一天讲这个例子有点残酷，但是你们只有2小时，所以这种多条件的要怎么弄，我还是要告诉你们一下。上一场我这个都没讲，我就讲完刚刚那个流程就开始变笑话了。好，那因为各位今天在场比较多是没写过程式的，所以我们稍微讲一下。那这个会比较复杂，这个比较复杂，所以你如果去学校一开始教你不要用这么复杂的题目哦，你就用刚刚那个输入这边，哦，这里面很多很多的感测器，你就让他们玩一下这个，用这个来设计一些小专案就好了。让各位了解有意思吗？哈，不要一开始就弄那么多条件，好，不要一开始就弄那么多条件的哈。好，那你右边完成了，左边就简单了，直接复制一个，直接复制一个右边一样的条件，对不对？然后呢，直接塞在下面。好，塞在下面之后，因为这个是要判断左边的，所以你把这个灯换掉。好，换成往左边转，然后这个角度也要改哦，它要大于270，小于315，所以要大于270，
然后小于315。好，所以你的程式就会变成一开始呢，就显示星期。那当你，还有，你这个显示完之后，你要恢复成正常的图案嘛，恢复成正常的图案。所以我其实通常我会做那个一闪一闪的闪烁，比如说我往右边转，我不是只有显示大鱼而已，我要显示一闪一闪的大鱼，闪三次，那怎么办？就要用到回圈，对不对？好，回圈在哪里？就在回圈嘛。好，这边有个重复执行几次，就把它拉出来。好，那这个几次，你看这个是数值哦，所以你还是要去拉一个变数里，那个数学里面的数值啊，这个数字把它塞进去。我如果要让它闪三次，我就丢三。好，然后把这个本来要执行一次显示的，把它丢进来，然后塞回去。这样才会重复三次，可是，它一直是显示大于，对不对？第一次显示大于，第二次显示大于，第三次显示大于，请问你眼睛看起来有没有变化？不管是 Arduino 还是 MicroBit， 它如果你没有改变它的状态，它都会维持原来的状态，也就是说。那个 LED 在第一次显示的时候就已经是这个样子了，然后你没有改变它任何状态，它又再显示一次还是这个样子，请问对人类的眼睛来讲有没有改变？没有改变啊！啊，老师，你不是说要闪三次？我有闪三次啊，我有重复三次啊，可是它没有闪啊，你就没有叫它闪啊？啊，什么叫闪？各位，什么叫闪烁？所以什么叫闪烁？就是要有亮跟不亮嘛。好，要亮要不亮，要亮不亮，这样才叫闪烁嘛。所以你还要再弄一个不会闪的。好，各位，是吧？闪，这个亮不亮，亮不亮，这样才叫闪嘛。这样了解吧？哈。这个初期你们都会发生哦，而且学生很多人会发生哦。老师，我明明就叫他重复三次，他为什么不会闪？就是不会闪，因为你没叫他闪啊。电脑是很笨的，你没有叫他做的动作，他都不会做。那所有他做的动作都是你交代他做的，所以电脑不会错，有错一定是你的错。这样了解哈？所以你就要去检查你的程式哈。啊，所以这个才叫闪烁。OK。所以你就可以，一样化葫芦，要亮跟不亮一起来，那个重复三次也要留着，好，那这时候你又会说，老师，我闪三次之后，我不是要回到原来状态吗？那怎么办？原来状态就加在下面就好了。有各种写法哈，你就直接闪三次，就是左转右转的那个判断完之后，你就要回到原来状态。回到原来状态，是显示心情的哈，所以我们就直接挑那个心情的来就好了。这时候你就要注意哦，它叠在哪一个位置，这很重要，它是要。左右的判断，这个判断都执行完了，才做最后的回到正常的显示状态。有的小朋友就会塞在这里，或者塞在这里，程式就会完全不一样哦。好，所以那个塞的位置也很重要。好，这个就大概我们在教小朋友或者教大人哈写程式的时候。它有一些美感哈，就是你要从简单的开始，简单的开始之后，一步一步把它往上推，不是一下子就，你给我写一个，那个把它装块或什么哈，你给我写一个迷魂车出来，跟你这样就死一片，从此他们都不爱你。好，但是如果你要透过这种方式一步一步的引导他，让他一步一步的越来越厉害。他就会爱死你，好，各位，
那这样就写好了，写好你就把它烧到你的板子上，然后就拿来实测，把它贴在你的那个帽子后面啊，就摇摇头，哎，看叫人家或者照镜子，或者叫人家同学帮你看有没有真的闪，好，就做测试啊。如果不理想，一定是程式不对，好，啊，你就回来再改你的程式，这是一个重复找 bug 的过程啊。写程式就是会有找 bug 的过程。好，这个部分有没有问题？像那个亮跟暗的时间可以控制吗？可以，啊，如果你觉得它闪很快或很慢的话，它这边基本这里有一个等暂停，这个就是等待时间，你可以安插等待时间在里面，比如说安插在这里跟这里，就是你亮的时候也要控制时间，你按的时候也要控制时间，这样子它的闪烁是就会比较均匀。如果你只在亮，小朋友会很常发现，发生一件事，就是他只控制那个亮的时间，然后按的时间他不控制。那如果你今天是写到直接用 Arduino 那个 C 写进去的话，你就会发现那个按完全没有感觉，就全部就是一直亮着。啊，为什么会这样哈？因为不管是贵曲还是 Microbit， 因为这个是用模拟的，它是透过电脑模拟，然后直接把那个输出的东西丢到板子上，所以像这种积木程式，它执行的速度其实很慢哦，可能一条程式可能是 0.01 秒左右、哦、所以如果你今天不加这一个，不加这个暂停，那它就大概是 0.01 秒左右会0.01 秒左右会换一次，哦，亮不亮亮不亮亮。Switch 也是差不多这个时间，好，但是如果你今天是用 C 哦，或者用一个 JavaScript 直接写入板子哦，你如果不控制这个时间，那个一条指令的速度可能是刚刚 0.01 秒的千分之一的速度。那好，那你刚刚如果只有控制这边 0.1 秒亮，然后这边不控制的话，它就是在可能十万分之一就跳过了，你知道吗？十万分之一就解决这一条，再往上跳又亮，十万分之一又不亮，你眼睛根本看不到啊，各位，人的眼睛有极限，这就是我们视觉暂留。哎，各位知道卡通怎么做的吗？你要教这个东西，不是只有要会程式哦，世间万物的道要懂哦。各位，视觉暂留的原理是什么？你如果要做卡通，欸，不要说做卡通，各位以前玩过这种，上课很无聊哈，那个邱老师讲课很无聊的时候，你会不会在你的课本旁边画小图，每页都画，画小图，然后每页都画，画完之后拿起来这样翻，啪啪啪啪，你就看到那个动起来，对不对？那个就是动画的原理，各位。那迪士尼做卡通也是这样做，那一秒钟要做几个画面？眼睛看起来会很顺，各位，30个画面以上，你就不会觉得它顿顿的。那如果它低于15个画面以下，比如说一秒钟只有5个画面，你就会发现你的动画是这样，像机器人一样。好，所以人的眼睛能够感受到的速度是有限的，所以如果你一秒钟动超过30个画面，基本上你眼睛就看不太出来那个差异了。所以你今天的程式如果动得太快 ，LED 闪烁得太快，哦，像我们在学 Arduino， 很多老师就直接后来直接转成 C 写进去之后，啊，我明明写它有闪烁，为什么它不闪？它有在闪，其实是你看不到，眼睛速度跟不上。这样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吗？哈，哦，所以你写 C 跟写这个指令，积木指令，它的时间控制是有差的，是有差别的哈。哦，所以这个地方要注意，那所以这个地方就是跟视觉有关系的，你就要了解人的眼睛的那个抓那个动态的那个速度，要稍微知道一下哈。好，那所以这个部分不晓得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没有哈。好，那我们先回来冷消微一下。好，各位这样应该写程式不难，对不对？那我2个小时会没有办法让你从完全不会变成很厉害，也不可能。
所以你回去要自己练功。他练功的方法很简单，就是出题目。我想到一个题目，我来写写看，看能不能写得出来。写得出来，这一题就会换另外一个题目。写不出来怎么办？就上 FB 问啊，把你的程式码丢上去啊，问那些大神。大神不是大神哦，问那些大神，看我这个到底问题出在哪里，人家会帮你看，免费不用缴学费的老师，好，那好，所以呢，各位就回家要练功了哈。好，那各位来介绍一些资源，资源很重要，因为你要知道哪里可以获得资源，哪里可以学习。啊，官方网站呢有200个以上的课程，所以你不用再去买什么书。我们现在国中小学教电脑课，我们都不买书。那个会买书的那个老师，你就知道他的程度是不怎么样的。真正在上电脑课的老师都不买书的，因为他随时根据现在的时事来出题目给学生。比如说那个师父很红的年代，我们就出感恩师父什么那种题目出来，学生就会比较有兴趣，因为跟他的生活结合。好，那知策会，知策会也是国内在推 MicroBit 的单位。那他们有一个叫做扎根学院的网站，各位可以免费注册。那注册进去之后，它里面的课程也是随便你用，完全免费。那如果你有什么合作案啊，或者你真的不了解，你可以找这个郑经理，他会给你很多很棒的解答或者合作的方案。好，然后如果你要找国中的应用，这个人不能不认识的，这个就是明天要来上你们课的那个老师，国华国中张俊杰。他不管是 Arduino 或者是 MicroBit， 他都是我们教育界接触的算最早的那一批人，而且因为他有那个电子电路的基础，他是本科系的，所以他在一些应用的部分会讲的比较深入，所以你们要今天晚上睡饱一点，不要再出去逛夜市了。明天他讲的课会讲很快，很东西很多，请各位尽量把这个脑袋，让它清楚，让它明天可以清楚一点。好，那你们都可以直接上国华国中的 Facebook， 有问题可以直接问他，虽然他不太看 Facebook， 不太好找人，但是有问题还是可以问。然后脸书社群刚刚有讲过了，那另外有一个叫做麦克勒皮特。这个也是一个脸书的社群，专门是针对 MicroBit 在做推广的社群。那它里面的一个负责的是政大的一个教授，那他对这个 MicroBit 也是情有独钟。好，那采购刚刚讲过了，另外如果你要找网页上的资源，有一个叫阿玉老师，黄文玉老师，他有写很多 MicroBit 的部落格，你可以 follow 他的部落格做学习。好，所以这个是参考资源的部分。好，那我想这个我就跳过了。好，硬体刚刚也讲过了。好，各位有一个很重要概念跟各位讲一下，我们不管是玩 Arduino 或者是玩这个 MicroBit， 它只要是这些有开源硬体的，都会有这些硬体，都会有那些感测器。那各位，我问你一件事，很简单的想法，按钮，它上面有按钮，对不对？你玩 Arduino 也有按钮感测器，按钮能拿来干什么？它叫做按钮。请问按钮只能当按钮吗？各位 MicroBit， 请你忘了它好不好？那个不重要，完全不重要，因为可能过了5年之后就换了另外一个。我们要学到的是这个通用的概念。请问按钮就只能是按钮吗？它可以用在哪个地方？除了当按钮这样用之外，各位，按钮能干嘛？哇，你们这么快就被社会化了，脑袋都孔不利了吗？请你当作你是一个国小学生，这样的按钮是可以按压的东西，
可以按压的东西可以拿来做什么样的感测动作？按压不一定是用手按嘛，想象力，把想象力，把那个遗忘的想象力都叫回来，快点。如果不行的话，回家吃一点银杏。各位，可不可以摆在椅子里面？你坐下，屁股坐下去，会不会有感应？会嘛，因为它就是那个按压的动作嘛，对不对？我可不可以把它放在门，那个门打开碰到的地方？那我开门开到底就会有感应嘛，对不对？还有什么？我可不可以放在马桶坐垫下？然后稍微垫一下，可能垫个海绵，让那个坐垫不要压到底，然后旁边放个按钮，可不可以？那有人坐下去，他就知道有人坐下去，对不对？对不对？对嘛？所以你要去幻想每一个感测器可能的不同用法。我举一个例子来讲，红外线感测器，它可以侦测前方的东西的距离。还可以侦测黑色或白色的颜色，请问这样的感测器可以用在哪里？男生应该比较清楚，各位都有上过男生的厕所嘛，小便斗，那个有在用，对不对？你走进去要尿尿，你只要走近，它开始冲水，你离开它也冲水，因为它感测到你有在接近它，有在离开它。还有哪里可以用？如果你们没有想象力，学这些东西都是没用的。还有哪里可以用这样的东西？各位有看过 Volvo 的广告吗？那个很贵的车子要撞到大象的时候会自动刹车，对不对？那如果你今天装两个红外线在车子前面，它有没有这样的功能？有，只是我们买的那个40块的可能只能侦测15公分，那你如果要用在 Volvo 上面的车子，就要侦测2公尺以上，就要买比较贵的。便宜跟贵的就是差在精度跟测它的能耐，这样了解哈。好，还可以用在哪里？红外线啊？自动门？对啊，你们都去过 Seven 嘛？为什么你一直走进那个门就打开欢迎光临呢？自动门，还有呢？各位，在差不多20年前吧，国军，我们英勇的国军陆军发明了一个东西，叫做体能侦测器之类的，体能训练机啊，它一个像这个桌子差不多一样大的铁制的一个放在地上的一个盒子，然后上面有一个 LED 显示器，当你躺在上面，你在做仰卧起坐的时候，上面那个 LED 会告诉你你做了几下，你知道那个价钱多少钱？20万。20年前20万可以买一栋房子，应该差不多，可能没那么夸张啊。各位，那个东西你知道吗 ？Microbit 或者是 Arduino， 只要一个红外线就搞定，一个红外线40块就搞定了。为什么？如果你把红外线放在这个地方，比如说放在这里，那当你做伏地挺身，是不是头接近离开，接近离开，接近离开算一次，然后你再加给 LED 显示一下那个数字就好。请问这样要200块吗？人家是20万呢，你200块呢，对不对？好吧，那今天有一个学英语很疯狂的老师，他为了做教具，他把红外线就装在那个门的旁边。那小朋友是不是每天进进出出，上下课是不是进进出出？那我只要设定，只要有人经过，就是有遮断没遮断，有挡住没挡住哈，我就让我的电脑接到扩大机就念一句英文。我告诉你，我每天这样催眠你，我一个礼拜可以让你背到20个单字以上。可不可以？可以。那请问麦克风感测器除了讲话测声音，还有什么用吗？我们已经讲两个例子了，你们还回不来，糟糕了。
那那个，请各位多多去看那个 Makerfair 那一类的展览哈。哎，我们或者是竞赛小朋友，尤其是国中小的，你不要去看那个高中职的，高中职的哈，全部都做什么智慧家庭啦、啊，哦，都哎智慧浇水系统，每一年都是那个题目。你不要去看高中以上，请你看国中小，国小的最好。你知道吗？我们去做评审的时候，他们用麦克风感测器，我有两有一组，好、哦，他两个麦克风感测器，然后接到那个水管。水管就接麦克风感测器，然后它侦测什么？它不是测声音，它测吹气。它是麦克风感测器，可是它可以，你的时候它可以 感受到那个声，那个吹气的那个声音的大小。啊，所以它利用吹气让车子前进，所以你吹得越大力，车子跑得越快。它做比赛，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国中生，这是那一年的第二名。他做三只小猪，各位应该没有人没看过这个童话故事吧？哈，三只小猪哈，哎，你们看到的顶多是多媒体版的吧？哈，有动画的，有声音的，对不对？他们做实体的三只小猪，啊，一个桌子的大小，真的，他们是美术班的学生，他就盖了三个房子，三个房子呢，有茅草的，有那个木头的，还有砖头的，砖头是用石头粘的，哈。就盖了三，真的盖三间房子，然后那个三间房子有机关，有两个机关，第一个机关在大门上面装了麦克风感测器，第二个机关在屋顶跟那个建筑物的中间，哦，它没有粘，没有粘死，它用那个舵机，舵机可以转指定角度，它把屋顶直接锁在那个舵机上面。所以呢，当他的当那个三只小猪的故事随着故事进行到，比如说大野狼走到茅草屋前面，用力的吹气，这时候那个多媒体故事就停下来，干嘛？就是要互动嘛。所以你就要在那个茅草屋前面吹气，你知道吗？你真的要去吹，而且要吹得够大力，啊，那个麦克风的数值进去，你觉得够大力，就指挥舵机把屋顶。打开，各位，这不是一个很好玩的应用吗？所以感测器真的不是只有单一用途，各位一定要发挥这个想象力。所以即使你有很多种情况可能要侦测某些状况，那其实你可以都买很多便宜的感测器都可以达到同样的功能。比如说再讲一个例子，刚刚那个红外线，如果今天要让你教小朋友，那个幼稚园小朋友可能认水果或认什么东西，他拿芭乐起来，啊，你的电脑就要用多媒体跟他介绍芭乐。请问红外线怎么做？红外线塞哪里？桌子底下。你可以把桌子挖洞，对不对？红外线放在下面，那你水果放在上面的时候，基本上它是挡住的状态。那你水果只要一拿起来，基本上就是没有挡住的状态啊，电脑就知道啦，你就开始播放，看这个位置是什么，对不对？啊，当然，桌子挖洞比较残忍，老师一定不肯。那你可以放一个容器嘛，那个容器有洞就好了嘛，对不对？放一个杯子，对不对？所以，各位真的想象力很重要，好，请不要把你的天赋给丢掉。好，那所以呢，这些东西，哦，明天你们就有机会发挥你们想象力，哦，啊，我不知道它会带什么样的内容，哦，好，那这个是它的输入的一些状况，那我稍微提一下，哦，因为明天你们可能会用到。好，它的能耐，哦，它的输出入角位，就刚刚讲那一排金手指，哦，里面呢总共有19只接角。哦，它的编号从0到20，但是呢没有17、18这两只，所以19只接角。然后呢，其中 P0、P1、P2 它有触摸的感应，所以你只要去摸那三只角，你的电脑都可以收到数字，那你就知道有没有摸，有摸还是没摸，哦，或者它可能它的手的湿气比较重，它摸上去数字就会比较大。然后呢，它有
0、1、2、3、4跟10这几只街角，它是 analog。什么叫 analog？ 类比。什么叫类比？啊，讲类比之前，我们先讲数位，数位比较简单。各位有听过非黑即白吗？有吗？哈，国语课有上到对不对？好，有听过是非分明吗？有吗？所以如果是这种状况，你不是好人就是坏人，这种二分法的，我们叫做数位的世界。所以呢，我们的电灯开关，你按了它就开，你再按它就关，对不对？它只有两种状态，日光灯的只有两种状态，这个叫做数位的状态。那我们的感测器有分数位的或者类比的。好，那数位的知道了，那什么叫类比的？什么叫类比的？人类的世界大部分都是类比的。我今天打你一拳，我如果你是我的爱徒，但是我打你一拳，你觉得我会用全力吗？当然不会啊，我可能用三分力打你一下，象征性打你一下。可是如果我恨你，我今天这一拳出的就是10/10，就是满分的力气，对不对？好，所以在人的世界，那个温度现在可能是28度，可能是28.9度，可能是32度，可能是16度，它是一个连续变化的状态。这种连续变化的状态叫做类比。各位，感测器它在侦测所有的真实世界的状况，它就是有两种，一种叫做数位的，一种叫做类比的。数位的感测器就有点像开关，它只能侦测到你按还是没有按，侦测到有电或是没电，侦测到有没有东西挡住、哦、像这一种叫做类比。那像这一种叫数位。那类比是什么？我可以侦测到现在是几度，或者现在湿度%多少，好，或者我可以侦测到你按压多大力，侦测到导电性有多少，侦测到现在气压是多少，侦测到现在的粉尘量、紫外线这些是多少，这个都不是两种而已，都是可能是一连串的数字都可以，这个叫类比。好，那所以你要看情况去使用你的感测器。好，那另外那个 I2C 跟什么 SPI 这两个比较特别哈、哦，这个就是一般如果说那个感测器比较复杂，通常我们在传资料哈、哦，如果你是按钮单一输入的，它大概就只有一个脚位，一只脚是拿来传资料。那如果你是那个摇杆有前后跟左右，对不对？它就会有两只脚。一个是负责左右的，一个是负责前后的 Y 方向跟 Z 方向的资料进去，那所以它会有两只脚在传资料。那如果是像这种需要用到 I2C 或什么 SPI 这一种，就是比较特殊的，它是数位型的。它的数位型不是指刚刚那种，它是指说它只有一根线，可是它那一根线里面呢，它就会传比如说0101、哦、有电没电，没电多久有电、哦、就是那个电子讯号，然后它这个讯号传到里面之后，它会做解码的动作。那这个是需要程式有那个函数库去配合的，所以必须要人家写好积木才能用。比如说温湿度感测器，它只有一只脚传资料，可是同时你可以收到两种资料，一个是温度，一个是湿度。好，那或者是如果你玩 Arduino 的话，它的矩阵 LED 就刚刚类似像我们 microbit 那个 LED、哦、像这个 LED 它有三根线是传资料的。那你说那么多只脚三根线怎么传？就是要用刚刚那种脚位，然后那个写程式的他必须要把相对应的函数库把它写进去，才有办法用三只脚去控制所有的 LED。 这样各位了解我的意思了、哦、好，所以这个就比较特殊了哈，这个通常都会用到需要用到函数库的部分，啊，那所以如果他有提供，你就可以用；如果他没有提供，你就要自己想办法，哦，网络上就要找很多那个函数库来用。好，那这个就不是我们积木
玩那个积木城市的范围，这个是比较进阶的范围。好，那所以这些东西你在使用那个罗盘的时候，如果你刚刚有写那个那个脚踏车那个城市的话，你会发现你把它写进板子之后，你要使用之前，他会叫你做一件事，叫你那个板子先这样转一圈，然后他会 LED 会这样绕一圈，绕完之后他做完校正动作之后才会开始 run 你的程式。有没有人刚刚把它写进去发现那个奇怪在干嘛的？没有，对不对？你们都没有写进去。写进去之后你就要做完那一圈校正罗盘的校正动作，他才会开始 run 你的程式哦。这是唯一要注意的，你使用它的那个罗盘的时候要注意的，其他都是直接可以启动。好，那刚刚有提到 MicroBit， 它的电源就是我们MicroBit 因为东西刚出来，在台湾刚出来，所以它的扩充零件还很少。那扩充零件很少的情况下，如果你要加感测器，明天可能会讲到。如果你要加感测器或加元件的话，通常我们会拿 Arduino 的感测器元件来用。那可是，一般 Arduino 的感测器都是5伏特的、可是 MicroBit 是3.3伏特的。好，所以你要共用这些感测器之前，你就要注意一下它的电够不够用。这是唯一要注意的，就是你在用 MicroBit， 你要用 Arduino 感测器之前，你要了解它的电压是不是足够。如果电压不够呢，感测器不会动作。好，这样应该可以知道了哈。如果你要拿去推马达呢，抱歉 ，MicroBit 功率没那么大，马达推不动，你就中间要加一个，比如说 L293 或 L298 之类的模组。好，那如果你的东西是需要更大的电压，比如说你要接到一个12伏特的零件。然后你就要去找一个12伏特的电压，另外接那个电的部分。那 MicroBit 只负责提供讯号给他，好，这个要了解哈。那如果要接到100亿的，可不可以？当然可以，请使用继电器，因为这那个片那么小，片功率那么小，它不能直接管那个灯管，不能直接管冷气，不能管电风扇，你要透过继电器去处理，好。好，所以这些大概是我们平常在用的时候一些要注意的事项哈。然后它的radio 就是它的广播无线的地方，我们来体验一下。好，刚刚听我讲太久，想睡觉，对不对？好，来，我们来体验一下它的广播程式。来，请把你刚刚的程式哈，如果要存档哈，如果你要存档，这边可以下载直接存档，这边可以改名字，先改名字再存档哈。你也可以存在它的那个官方网站哈。好，我们来看一下那个广播。好，广播在这个地方，请你打开一下。如果你要用它的广播，也就是说你这几片板子要互相通讯的话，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它们要在同一个频道、同一个 channel， 好，它就可以互相接收讯息。好，我们来举例了哈。广播里面这边呢有一个广播群组设为多少，这个积木最下面那一个哈，太小了，看不清楚。这个就是设定 channel 的，设定那个频道的。所以如果我们等一下大家都要能够互通的话，等一下请你我们就设一啊，好不好？设一，所以我们都是同一个群组哈。好，所以呢，你要在那个基本，我们刚刚讲过两个重要积木先拿出来，在一开始的时候就把广播群组设成一，所以大家都是第一个频道。然后呢，重复无限次这个也要拿出来哈，就是等一下我们写程式的地方。好，那我们设完大家都是同一间房间之后呢，好，我们来做一个动作，假设，好，用这个好了。当 A 被按下的时候，那我就广播，好，当 A 按下的时候，我就广播，广播发送数字，
好，就来个一好了，一样哈，记得那个数值，啊，最好是要加哈，不加的话，你程式不会动，它都可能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哈。好，我就好按 A， 我就讲就给它显示零。好，刚刚这个地方也不要忘记，好，广播的 channel 也是要用那个数字哦。好，这个很容易忘记哦，所以这个地方只要是数值都要放数值那个积木。好，那如果按 B 呢？如果按 B， 我就显示一好了。我们做很简单的测试就好。好，所以这个是送资料出去的部分。所以我们今天等一下，大家如果写的都一样的程式进去，那所以每个人只要按 A， 他就会送零出去，按 B 它就送一出去，这样各位了解哈。好，有送出去，要不要有接收？当然要啊，不然你要送给谁？哦，好，我们自己来做个接收哈。好，所以广播这边当接收到什么？啊，这边有 receive number 有吗？当接收到广播的时候，啊，当先哎，其实这个数字送出去，它就会直接放到这个里面了哈。那我们就把那个数字直接做显示，好，所以在显示的地方，哎，好，显示这边有个显示数字，显示数字这里哈，我们就让它直接显示数字，然后显示什么数字，就是收到的那个数字，所以在变数的地方会有这个 receive number， 把它丢进来。好，就是有人送资料，啊，如果你在接收的时候，如果你有接收到他的广播，那个数字会传到这里面来，那我就直接去显示这个数字，那这个数字就会显示在 LED 上面，这样了解吗？好，那这个程式刚好不用用到重复，哦，所以你空着也没关系，哦，因为这个都是触发事件的，哦，好，所以现在你那一片板子，请你把这个程式把它下载 download 存到你的板子上，请各位做这个动作。好紧张哦，这程式我还没试过，不知道会不会失败。好，写好了吗？好了吗？写好了吗？好，写好了的人，啊，如果你有那个行动电源，你就直接接行动电源；如果没有的话，接在电脑上也没关系。啊，你可以把程式关掉，没关系哈，就反正就知道不是模拟的哈。好，现在好，那个，欸，现在大家都先不要按，我先指定一下，好吧？大家都先不要按哦，来，请你按一下 A。他们是不是都显示零？有没有？你还没写入 ？OK， 有接收到零的举手。有，这边都有接收到广播，有吗？来，请你按一下 B。好，各位是不是都改成一了？有没有？所以你看，它可以在60公尺哦，官方宣称60公尺无障碍的环境里面，只要你用广播，它都可以同一个圈哦，都收得到讯号。那当然，为什么它自己的不会显示？因为它自己的没有写显示的部分。它现在广播出去哦，我把讯号丢出去，你们都接收到了，它自己不能接，那自己怎么办？自己就加个显示在这边嘛。哦，如果它自己也要输出的话，它就自己加一个显示，那这边就显示零。然后这边就显示一，这样它就会跟你们一样。好，哦，它，啊，记得那个数值要加数值的积木，这样各位了解吗？哈，哦。所以啊，你现在可以就是我们这30片 MicroBeater 都可以互通哎，都可以互通哎，所以可以拿来做什么？想象一下，可以做什么？对讲机类似，对，类讲机，对讲机的功能，你可以传一些讯息，对不对？还有呢？可不可以做抢答机？谁先按嘛？
我按了之后，但是别人还会按怎么办？你要设一个旗标啊，当只要那个人按下去之后，就把那个旗标设为零。如果大家都设为零的时候，都设为零的时候，就别人按就不会再有反应了。好、哦，好，所以可以做抢答器，还有吗？还可以做什么？啊，还可以做什么？你可不可以把这个板子全部串在一起，做一个大型的广告看板？可以吗？可以啊。比如说我要送一个字串出去，然后我就规定它这一个往右边移动，然后移到比如说移到第五个位置的时候，因为那比如五颗 LED 嘛，对不对？移到第五个位置的时候，我就消失，我就广播下一片，叫下一片从第六个位置开始移到第十个位置，这样子不就变一排了吗？但各位懂我意思吗？好，所以就可以做那个哦，无线的连在一起的大型的广告机，啊、哦，所以它可以联动，啊、哦，它这个部分就比 Arduino 的部分简单多了，啊、哦，所以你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做一些你需要的一些效果啊，所以最重要的其实是你的想象力啊，哦，你知道它有这个能耐，所以我们玩开放硬体哦，其实一拿到新的硬体，我们最先做的是。我要知道它的东西能耐在哪里，所以我每一个东西都会去测，包括我从网络上面买了一些感测器回来，我也会先测啊、哦、这个东西测量的范围，它可以比如说温度几度到几度，或者它的压力最大可以承受到多少，那个数值会是多少，我知道它的能耐，我才能拿来写程式用，这样各位了解我的意思哈。好，这样也体验过了哈。好，再来，来各位桌上有纸对不对？好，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课程怎么设计。好，那你既然知道这个软硬体的能耐界限之后呢，其实有一个东西很重要，你的课程好不好玩很重要哈。那课程好玩好不好玩呢？如果你是长期的，如果你的课程属于那种长期培养的，比如说你要上整个学期的，那我们通常会是用这种方式，就是从先讲一个小功能，好，那个叫一个工具或概念能力，先教一个小概念，然后从概念呢再去应用，叫工具应用或概念应用课程，然后就可能会我的习惯是这样，我就教一个基本的输入数位输入功能，好，请你做十个，你自己想十个用这个功能的案子，做出十个来。那、啊、只要他十个都能做出来，第一个他对这个功能很熟悉，第二个他发挥了十个想象力。好、哦，各位了解哈。好，再来，如果你是短期课程，你就要做主题教学嘛。那主题教学有很多种啊，哈、哦，有一天的。也有那个上三年的那种大主题统整的，那就看你的需要。那比较常见的，各位如果去数位机会中心，应该就是一天的啦。那各位就要按，就类似，啊，类似，我直接拿，好，这个是上个月，9月份，9月份天下杂志要我们2个小时，只有2个小时，要做一个专案，给他们做体验专案。那所以这样子呢，我如果要做这个专案，就是一个雷切的皮卡丘的木板，然后后面呢，你把它放在墙边哦，晚上的时候呢，它会背景会发，就是这个叫什么灯具的，好、哦，就是背景除了皮卡丘本尊以外，背景会发光，会发光，它平常可能就是这样，像呼吸一样，慢慢亮，慢慢暗，慢慢亮，慢慢啊，如果有人经过，它就会像放电一样，啪啪啪啪。这就要用感测器，对不对？人体红外线感测器再加 LED 灯、哦、所以我们做法很简单，就是外面要贴灯条，然后就连到你的 Arduino 或者连到你的 MicroBit、哦、所以我们就会这样处理啊、哦就是刚刚讲材料就是那样子，然后可是你 要注意的就是说，当我们在做专案的时候，就会有一个重要的问题要考虑，我今天有多少材料费，如果今天有给你1000块，
你可不可以用 MicroBit？ 可以，没问题。MicroBit 一个要600块，其他的灯条还有木板切一切，差不多。可是今天如果给你300空，你会考虑用 MicroBit 吗？那不是要赔本演出吗？有需要广告这多吗？虽然可能去天下杂志，可能以后你会很有名，但是你有那个本钱广告这多吗？没有，对不对？这时候你就要换啊，啊换什么？换 Arduino 就好了嘛。Arduino 有 Nano 啊，那个一片小小片，拇指大小，刚好适合这个专案，因为连你的那个皮卡丘不能画很大，因为我们机器没办法切那么大的木板，所以它小小，大概这样子而已。那所以后面只能放得下 Arduino 的 Nano， 啊，所以你也不可能用 Uno 那么大片，对，所以你要看你的专案去选你适合的材料，这个很重要。所以你不要只钻一个 MicroBit， 啊，我什么我都用 MicroBit 解决，练功可以的哈。但是你真的要上场的时候，就要看各种情况，啊，怎么去使用，好，哦，好，所以呢，那时候就这样子了哈，哦。啊，那个雷切的部分，因为它只有两个小时，各位两个小时，我还跟你教图，教你怎么向量绘图，怎么勾那个边吗？有空吗？可以做雷切吗？没空啊，各位，所以你要把雷切板都先切好，他现场就直接把那灯条贴上去，他就粘上去，然后直接写程式。啊，所以是需要一些设计的哈。啊，你有多少时间做多少事，有多少钱做多少事，这个很重要。啊，各位将来都一定会遇到。好，那如果你是大主题，很大的主题的话，会，那个设计思考是最高段的。啊，现在隔壁，三楼教室在上设计思考，其实是很重要。不过呢，你要有一个基本水准再去上那个会比较好。他们现在去上那个就只会想不会做，做不出来，所以你们是对的，先选我这边，之后有机会再去听设计思考。好，那大主题教学你就要切你的那个范围，比如说以这个来讲，这是一个焊接课程啊，对啊，看不太清楚啊，各位上我的网站自己看啊。好，如果你今天要教焊接，可是对象是国小或者第一次，各位你会跟高工一样这样教吗？直接就是拿电子零件，就是叫你就是焊，你就是给我焊，好的，店主焊十次，这样子教，你觉得学生会喜欢吗？不会嘛，对不对？所以凡事都要设计。好，所以呢，我们可能就一开始，当然一样会先讲那个基本的焊接的方式，简单的带一下，然后让他稍微试一下。那接下来干什么？接下来各位看一下下面这边。哇，就针对国小来讲，焊接真的，如果你不这样带，还真的没办法带。这是用很多的电子零件或者是废弃的电子零件做的一些工艺作品。所以你可以从很多不要的主机板、不要的电脑、学校很多淘汰的电脑去把它弄下来、拆下来，然后你看它可以做什么？它可以做各式一个，这是昆虫，就是那个叫什么沉思者那个雕像，把它做成电阻板的，啊，这做成一台车子，这个是做蜻蜓还是什么？你就给他看个范例，他就会开始自己弄了。然后呢，如果他对这个艺术创作也蛮有兴趣的，其实这样做出来就很有成果，那成果摆出来非常好看，感官很喜欢，钱就会给你接很多专案，给你很多钱。好，再来呢，好吧，那艺术作品可能是老师喜欢的，再来是他喜欢的，小朋友喜欢偶像，各位，那个以前你要买立德板很贵，对不对？立德板就是上面很多洞，你可以 LED 塞进去，它只要送电它就会亮，啊，你可以控制它要不要闪，这样那个一个板子好几百块，那你怎么办？我们教了焊接啊，那你就用厚纸板 LED 穿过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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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后面让它自己焊线嘛，啊，就正极通连在一起，负极通连在一起，再加一个电阻，加一个电磁盒就会亮，它就可以我爱你周杰伦啊什么，就拿去哇，这自己做的多有成就感，对不对？啊，好，最后呢，高阶一点才买电子零件给他玩，外面很多那种 DIY 的套件包，
你只要照着它的说明书焊，焊完之后送电它就会工作。啊，比如说它是一个乱闪的这个 LED 灯，或是它一个时钟什么的，那这时候就会再进阶再教一点简单的电子概念。所以不是国小不能教焊接，不是国小不能教电子学，可以的，但是要看你怎么安排，要进阶一个一个来。好，那这个部分我先讲到这边。各位桌上有四张白纸，对不对？我们来简单操作一下那个创意要怎么发挥。来，请你拿一张白纸，来，一组一个人做就可以了。来，请你把它折成九宫格。各位知道什么叫九宫格吗？九宫格哈，九宫格就是横的也折成三。折成三折，直的也折成三折，这样总共九个格子叫九宫格。我现在讲的有点类似设计思考的第二个第三个阶段以后。好，就是这样哈，折成九个格子。好，各位，假设今天我们设计思考，假设我们带设计思考，我前面播了一段很感人的非洲很可怜的小孩，没有饭吃，身体都是皮包骨，他看完20分钟的影片之后，学生一把鼻涕一把眼泪，来，请问各位，我们要做什么可以协助他们的装置，来解决他们非洲的饥饿问题，来解决非洲的饥饿问题的主题，请你写在中间。中间这一格，解决饥饿问题，你可以来一组一个人写，就一组一张就好，不要大家都写，我们没有那么多时间。一组一张，来，各位想到什么，赶快就把它写上去，写在旁边。哦，中间就是主题，解决非洲饥饿难民饥饿问题，就中间就是主题，先把主题写上去。好，把主题写上去。然后各位各组其他同学来赶快讨论一下，你想到任何的 idea 就把它填满旁边的八格，所以你至少要想八种，你们这一组至少要讲八种。嘿，我有奖品可以用。来，这八个 idea 想好的，把你的纸张拿起来给我看，马上你们这一组就有获得奖品。来，赶快讨论一下。如果今天你可以做一个装置，可以解决非洲饥饿的问题，你会想要做什么东西可以解决它的饥饿的问题？这因为我们今天是上创客类的东西嘛，所以我们都大概都是想可以做的装置哦，都是以往装置的方面。来，八个的话。天马行空，随便你想，不要管 idea 会不会被人家笑，好、哦，你想不到才会被笑，好不好？任何想法，也许现在的科技不能解决，没有关系，搞不好未来可以解决。八个，把它填满，填满的举手。这个是强迫创意产生的方法，这个叫曼陀罗法。哎呦，奖品这么好，还有随身碟嘞！哇塞！有没有？赶快哦！先挑先赢，我跟你讲，随身碟只有4-5只，其他是钥匙圈。来，快点，有没有哪一组想好了？快点，我剩下15分钟，在最后1分钟，想了就写上去，八个把它填满，天马行空，什么都可以，不是装置也可以，不是装置也可以，不是装置也可以。就解决你能够想到的能够解决非洲难民饥饿的问题的任何的想法，
八个，一个格子填一种，把它写上去。这时候不同领域就很重要，知道吗？啊，如果是老师的话，这时候我们都会鼓励不同领域的老师来参加。啊，因为如果都是那个同一个领域的，你就会发现那个脑袋好像孔骨力一样，都往那个死角里面钻，哈，往象牙塔里面钻。啊，如果不同领域的，就会五花八门，那种各种不同的想法都跑出来。有没有？有没有写好的？快点，写上去啊！不要考虑好不好啊？很好，那个方法很好，赶快写。如果有奖品可以送的时候，就是不要想那么多。脑力激荡的时候想太多你就输了，想太慢你就输了，赶快哦，写上去就算。有一组写好了，好，其他暂停努力了，你们没机会了，你们都没机会了。好，他说呢，自动屠宰机、过滤器、贩卖机、发热装置可以煮东西，空运，还有以物易物，还有冰箱，还有自动种菜机，很好。各位，刚刚两分钟的时间，你们强迫产生了八种创意，以你们这个被社会化已经很严重的恐怖力的脑袋来讲，已经非常不简单了。派一个人去选，四个人选四个人，好。来，各位再拿出第二张，一样折九宫格。第二张，好，拿出来，一样折九宫格，快点，快点，加油。可以，背面可以，很好，节省资源，爱你。好，来，第二张九宫格干嘛呢？刚刚第一张是发散的哈，第二张呢，我们要针对，听清楚哦，针对你刚刚提出的八种方案。找出你最可能可以做得出来的，现在可以做得出来的一种方案，请你把那个方案写在中间，当做这一次的题目。写好没有？写完了哈，好，来，这一次要想什么哈？注意听哦，这一次要想为了达成你这个专案所需要的任何的。的设计，包括它的外观，它的可能价格，它的市场导向，它的形状，它的结构，它的说明的用法，它的什么都可以写八种填上去，赶快。就是你要怎么样把这个东西做出来，你可能需要哪些材料，或者你这个可能造型长怎样，还有什么功能，写八种写进去。好，或者我要怎么样找金主哈，找教授啊来帮忙哎，都可以写。那、啊、你也可以用什么6WDH 啊，6W2H 哈、啊，户啊谁可以来帮忙开发这个专案啊，会取哪一种方式啊，或者我要挑哪一个板子，或者会了我要跟时间跟地点有关系的哦、啊、how 我如何去完成这个东西啊。制作的过程或者是什么方使用方法什么之类的哈，好，还有 how 我如何去达，就有各种方法，你可以用这种方式去想，如果你想不到的话，写在旁边八个格子把它喂满，不是写在中间，写在旁边，题目是写在中间，然后八种不同的方式写，不同的那个内容写在旁边，好。有没有已经写好的？举手，快！写好了，来，好，来，那个另外三组，暂停了，来，请各位听一下他们发表一下来。他现在的题目是水源的侦测哈。然后他还想了八种内容，请报告一下。哎，大家好，就是我们这一组是想要做水源侦测机，然后我们考虑到价钱方面不会太贵，然后大概500台币，
然后外观要小巧，就是不能太大，大概像行充那样。然后它兼顾内用，它要防水、防锈，它也要环保，然后电力强大，还有它有一个自动定位的功能。非常好，各位，这个是叫做第二阶段的曼陀罗，啊，就是我们刚刚那个九宫格其实就叫曼陀罗了哈。刚刚我们第一个阶段在收集创意，第二个阶段呢就针对你要选择的那个专案进行深入的开发，让各位了解吧哈。那你当然可以进行第三阶段、第四阶段，这是第一种发展题目的方法，第一种哈。好，来，请你再拿出另外一张白纸。刚刚那里有一个 GPS 很不错，你知道吗？我刚想到一件事，水源侦测器它如果放了 GPS， 你那个侦测器随便你要丢哪里就丢哪里，你不用去设定回去还要写程式说啊，这个 A 机器是丢在嘉义火车站啊，不用，GPS 自己会抓，很好。为什么这个好？因为你知道现在很多做那个空污 PM2.5 的有没有？他没有做这个设计，所以他那个东西放在哪里，他自己回去要写程式，他如果东西被移动到哪里，他自己这里也不知道，所以这个 idea 非常好。好，来，这次不是折九宫格，想要偷吃布对不对？这一次请你折四乘四的，四乘四。啊，我很仁慈啊，因为时间不多。如果你时间很多的话，你可以教他折十乘十都没关系。好，来，折好吗？好，那个最左上角那一格空着不要写。好，第一横排不是剩下有三格吗？请你写上 MicroBit 里面的三种感测器。它有光线，有陀螺仪，有那个罗盘，有加速度，有按钮等等哈。好，请你把三个感测器写上去，第一个放一格，好了吗？对，刚刚那一组还没来选，来，你们五个、六个人来自己来选一下，快点。那个随身碟升一支，其他都是钥匙圈。好，来啊，趁他们再少一个人手，我们赶快啊。来，那个第直排哈，直排最左边的那一排也是第一格不要写，下面有三格对不对？请你选任何一种日常生活用品，写三个上去。随便写，日常生活用品随便你写。因为我现在，假设我现在是一个做日常生活用品的老板，好啊，你们就是我的 R&D 部门，对，所以我会设定日常生活用品。OK， 写好吗？三个。好，所以直的、横的都写好了，对不对？横的三个是写感测器，那个 MicroBit 的里面的三种感测器。随便你选。好，横的是写横的三个写 MicroBit 的三种感测器，直的最左边三个写日常生活用品，随便选三个。啊，最左上方那个就不用写了哈。写好了吗？那所以那个下面会有九个空的格子，对不对？对嘛哈？如果不对，就是表示我们刚刚沟通有问题。好，那九个格子要写什么呢？来出一题哦，你们都学过坐标了嘛哈？国小四年级就学过坐标了。来，请你横的跟直的对在一起，比如说杯子横的对到光线感测器，对下来这一格。这一格就是要叫你把杯子跟感测器加在一起，发明一个东西。
这样懂吗？那个有光线感测器的杯子到底可以做什么？新功能、新的附加价值、新的功能，那是什么样的一个杯子？可以提供什么功能？把它写上去，请你把这九格填满。就比如说你这一排是，这个第一个是杯子，对不对？然后这边不是有三种感测器吗？所以你这一排过来的这三格，第一个可能就是，光线加杯子要做什么？对啊，制定啊，制定啊，左边这排是制定的生活用品，选三个。对。啊，你们真的是啊，有拿过奖品就这么不努力，到现在还没写。这也是强迫产生创意的方法。那这种表格叫双向细目表，哈，也非常的好用。这种不需要特别去外面学什么创意学啦，哈，不用，就一个表格就可以搞定了。谁说人没有创意？当我要强迫你产生创意的时候，你就一定得要有创意，对不对？这时候就会有很多好笑的、好可能很棒的、很分析的应用跑出来，对不对？好，就是那个东西加上那个感测器，可以产生什么？写完了。啊，好了，来，好，来，各位其他组先暂停哈，来，我们来听一下他们发表一下，你就一个一个讲，什么加什么配件。我们有毛巾、牙刷，还有脸盆。那毛巾在自由落体的话，它是可以甩干。然后像右边的话是没有用过，就是把它不甩干。然后像左边有用过这样。然后牙刷的话是自由落体，就是刷，它可以刷东西。那右边就是刷右边，左边的话就刷左边。那脸盆是可以倒水，那我们就左右就一样，就是向右倒跟向左倒。啊，有啊，我就讲。这一组哦，写错了。他横的，他不是写三种，他写一种，然后写。他写自由落体，然后这三种，对，向左向右 ，OK， 这样也可以，也可以。好，来，那就选三个。好，所以你会发现哈，这个双向细目表可以让你强迫产生创意。那至于横的要写什么跟直的要写什么，没有规定，没有规定，了解吗？你也可以上面都写感测器，左边也写感测器，那你就光线加上陀螺仪可以做什么？这样懂吗？或者是？都写生活用品，比如说牙膏加上杯子可以变成一个什么东西，好，这样了解哈，这是强迫产生创意的方法，在我们这种小 case 小案子里面非常的好用，在学校非常好用，而且做出来的东西可能会蛮有效果，所以你就可以真的把它弄到 MicroBit 上面看要怎么把它做出来，做一个那种原型机啊，prototype。好，那未来搞不好你的工作也，如果你做一些设计工作，搞不好这些都用得上。好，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就上到这边，谢谢大家。